每周22点，会员抢先看职场辩论脱口秀，老板别听。为什么这份福气给我们不要？我们创造出来的东西，我们不一定明白。我说的边界就是私人的边界，你觉得你们的友谊不会有影响吗？那叫冒犯，那不叫朋友。你家里七大姑八大姨问你月薪多少，结婚没有，相不相亲，这叫朋友吗？接下来呢，我们也要进入到个人赛的下一道辩题。下班后不回信息等于工作不负责吗？我选后手。那接下来由翠儿先开先杠。即将进入到的是立论环节，120秒计时开始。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下班回不回信息却被审判成负不负责了。这道题本身就是伪命题啊，它把工作定义为无限的响应，包装成了责任感的本身。那为什么要用下班的回复速度来衡量一个人8个小时内的专业价值呢？我们反对的不是1/1000的这种特殊情况啊，而是如果用这1%的偶然来绑架我们99%的正常生活，那多么的可怕呢？真正的负责是什么？是对工作成果负责，对项目的质量负责，是对正常工作时间的全情的投入，创造出最大的价值。一个永远在24小时 standby 的员工，时时刻刻紧绷的头脑，如何去高度的专注，又如何的进行价值创造呢？要求我们24小时待命，暴露的绝对不是我们员工的责任心的缺失，我觉得是管理者能力的缺失。我们应该尊重的是下班后的边界感、个人尊严的维护，同时根本不需要下班的回复速度来定义我们的价值。谢谢。谢谢翠儿。接下来进入到黄豆酱的立论环节，120秒钟计时开始。大家想象一下，你正在为项目熬夜改 PPT， 就等同事回一个关键数据，结果他一下班就人间蒸发。此时的你 be like， 这哪是追求 work-life balance， 这分明就是职场掉链子啊！我们处在一个全球化协作和工种多元化的时代，工作势必越来越无法和生活完全区分开。下班后收到消息，就像火锅里必有的香菜，你可能讨厌，但它总会出现。现代工作是全球化的接力赛，不是你一个人的100米冲刺。真正的负责是跑完你这棒，稳稳地把接力棒交出去，而不直接扔地上。我们不是要求下班后所有的工作消息你都要秒回，而是要做那个关键时刻救场的人，花小功夫办大事儿，能把我们打工的性价比拉得很高的呀。你想，客户的一个紧急电话，公司的一个临时数据确认，也许不巧，它就是在下班时间，但就是因为你及时回应了，救公司于水火。这1分钟比你上100天班更能定义你的专业和价值。责任它不是一个时间概念，而是一个结果概念。它不看现在是几点几分，它只看事情有没有被解决，团队有没有被卡住，客户有没有被辜负。会加班的不一定是好员工，但关键时刻永远在线的一定是职场硬通货。谢谢大家。谢谢2位精彩的立论。接下来进入到你们的开杠环节，每人有90秒钟发言时间，先开先杠，所以由翠儿先杠，黄豆酱后杠。开杠环节计时开始。我想问一下辩方，你作为一个创业者，那你刚刚的意思就是你要招聘的员工就是必须下班后也要回复信息是吗？
当然不是啊，我们节目叫老板别听，所以我今天就要从打工人的角度来跟你说，如果你的同事这时候晚上就是不回你消息，你就等着他的消息交作业，请问这时候你不会觉得那是个坑队友的人吗？我觉得这是一个个人选择的问题啊。那同事愿意加班，不代表我一定要加班，是不是？而且这也是一个公司文化的问题。我本来就不宣扬要加班，所以我有我的选择。我可以选择迟点回，我可以选择不回，我也可以选择回。我一直在强调的是个人选择的问题。来问问下面的这些大厂人，他们难道下班可以一个消息都不回吗？为什么他们还是选择回了？因为他们觉得不回消息就是不负责，对不对？没人回吗？我很想问一下大家，下班很喜欢回消息吗？那当然不是啊，不就是被迫吗？对，你看成大家的笑容就知道了。哎，我们讨论的不是喜不喜欢，肯定没有人喜欢啊，对不对？出于你们的良心、你们责任心，你们必须回，对不对？那我们 HR 去招聘的时候，那就找一个机器人好了，他秒回。为什么要找我们人类呢？就是因为我们有创造力啊，我们有自己的价值。哎，这里指的不是让你下班后24小时 stand by， 所有鸡毛蒜皮的消息都要秒回。我们强调的是，对于那些比较关键的事物，你得回，对不对？科技的进步就是为了提升人类的效率的。那你为什么说哦，这个科技发达了，人要多加班啊？哎，我们讨论的不是加班，我们讨论的是下班要不要回消息，并不是所有回消息都是要你今晚熬夜，对不对？有可能只是你在下班后简单的花5秒钟回一个 OK， 明早我会处理的就可以了呀。那我很想问一下，到底一个人的工资，它是由他上班时间决定的，还是他下班时间决定的？工资是由他的老板决定的。那我再来问你，如果这时候你的老板下班给你发了一个消息，你就会选择不回吗？对啊，我想回就回，不想回就不回啊，这是我的权利啊。这种公司文化就很值得推崇啊。我也在外企上班，我老板非常赞成下班不要回消息，而且他也不想他下班的时候被打扰。哎呦，巧了，我也在外企工作。那我现在问你啊，你在外企难道没有跨时区开过会议吗？如果你的客户是老外，如果你的老板是老外，他要在下班时间找你，你选择不回吗？所以你一直在讲特例，我讲的是常态，这是一个作为人可以有的一个基本选择权利，而不是都交给公司。我讲的可不是个例啊，朋友们，这是一个非常普遍的现象。谢谢两位精彩的开杠环节，谢谢。接下来进入到两位的结辩环节，先开先杠后结，所以由黄豆酱率先结辩，60秒钟结辩，计时开始。下班了还收到工作信息，你不一定会开心，但你还是选择回了，肯定是凭着自己的良心。我们反对的应该是无休止、无意义的加班和骚扰，而不是负责本身。工作和生活也许在从前可以完全区分开，但如今时代的车轮已经碾碎了这堵墙。下班后回信息，回的不仅仅是那几个字，他回的是我是团队一员的认同感，回的是这事儿我兜底的担当，回的更是我的职业声誉由我亲手捍卫的格局。这个世界的运行规则永远会偏爱那些更负责的人。在这个瞬息万变的时代，你的响应力就是你的竞争力，你的靠谱度决定你的升职速度。当然，一个健康的职场也必须是双向奔赴。如果公司要求我们随时在线，那老板是否也做到了及时打钱、公平回报和真诚夸奖？我们不是在选择做公司的奴隶，而是在选择做自己责任的股东。谢谢大家。谢谢。接下来开启翠儿的结辩环节，60秒钟计时开始。我们今天讨论的责任心是上班我为你解决问题的承诺，而不是下班后你随时打扰我的权利。专业价值应该用工作成果来衡量，而不是下班回复信息的速度。我们把生活卖给公司，换来的不是尊重，而是更多无理的要求。人应该有撤退的能力，太容易得到，往往不被珍惜。所以，真正的职场尊严来自于专业能力，而不是秒回信息。
我们要捍卫的不是不回信息的权利，而是要作为一个完整的人的个体，在下班后应该找回属于我们自己生活的边界。谢谢。接下来呢，我们有请现场的31位同事做出你们的选择了。支持桂儿将绿色方块投入到他们面前，支持黄豆酱将蓝色方块投入到他们面前。那么面对这道题，我也特别想问问我们今天的3位观察员啊，要是你回吗？我肯定不回。虽然这个节目叫《老板别听》，这道题目就应该让老板来听听。我觉得啊，不回信息不等于不负责任，因为你发消息问我的事儿不是什么大事儿。你着急的话，你可以打电话给我啊。你实在不行，你上门来找我都可以。作为律师，不能不回吧？我肯定是认为下班不应该回消息，但是呢，下班不回消息不是我不负责，而是老板不负责，你没有安排好。那接下来也到了我们观察团要做抉择的时刻了，你更心仪哪位辩手呢？你们可以拿起手中的黄色方块进行投票，投给了谁，也意味着你想和谁组队进行接下来的2v2团战，请做出你们的选择吧。谢谢楠姐。刚才发生了非常戏剧性的一幕啊！我们有2位观察团的成员共同把他们的票投给了席瑞。想问一下我身边破碎的翠儿，有什么想对他们说的？你这个无情的女人，无情的女人！你居然抛下我！好像初赛的时候，你的队友是遗憾吧？就是啊，但我还有一个需求哦。齐瑞老师能选我吗？我想跟你组队。你也要加入啊？那我们俩打2个观察团吧，要不？啊，哎，可以可以，太好了。我也想问一下2位啊，为什么想选择席瑞呢？因为我俩赢过，而且我队服都选好了，你看。一涵呢？你看我第1场的时候说过，跟徐瑞老师打一场辩论的话，我觉得是我的荣幸。那我不能满足一下自己的心愿吗？就是跟徐瑞老师合作一下，那肯定也是我的一个机会嘛，对吧？哎呦，2位都说出了自己的这个心愿和选择的原因。接下来全力反转，我们由席瑞进行反选，你更想选择哪一位观察团来和他组队呢？哎呦，好艰难的这个选择啊！因为我跟楠姐是之前合作过，然后我也特别想跟怡涵来合作，但是准备之后再打。那我就还是选择已经跟我队服颜色一样的楠姐啊。哎，你站过来干什么？我还没说结束呢。怡涵呢，自然也就和我们的翠儿成功组队了。行吧，行吧。也想问一下，门枪为什么选择黄豆酱呢？哦，其实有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他今天打的2道题都是很难的，所以我觉得今天他一直在攻克一些困难，包括处在一些困境中。所以我就上来让他的困境更大一点。因为我是特别弱的人，你今天完蛋了。然后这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你知道我今天穿的是绿色。所以跟他毫无关系。你看，就是黄豆酱，黄色加蓝色就是绿色。哇，毫无逻辑的一个原因，毫无逻辑啊！我就对门前老师说一句话吧。你说吧。你的福气在后头。我的福气在后头，不在今天是吗？
每一队都有自己不同的气质。那我们也非常期待3队接下来团战的表现如何了。当然呢，我们在团战之前，首先还是要揭晓一下你们的辩题是什么，请看屏幕。只补胶原，不做表面功夫。全新第4代欧莱雅胶原小蜜罐，纳米级超渗胶原科技，满满胶原灌进去，更紧、更弹、更抚纹。全新第4代欧莱雅胶原小蜜罐。3道题分别是：办公室恋爱是甜蜜还是负担呢？职场摸鱼是合理回血还是效率失血？在职场中，会汇报比会干活更重要吗？现在我手中呢有6张卡纸，每2张相同颜色代表同一道辩题的正反两方。我们每一组派出1位来选择1位同事，看一看他胸口挂的工牌编号是多少，谁更靠前，谁将有优先选择的权利。我就选这位小姐姐吧，她看上去没有班位。93号。我们选这个西装的小姐姐，她刚刚投了我。 156号。那我们选1位男士吧，好不好？85号。那我手中的6张卡片将由喜瑞你们组先行抽取。门枪和豆酱。那自然我们最后的2张交给你们2位。好的，那3位已经抽选好你们的辩题和持方了。那至于谁先来打，由你们在第1轮中的得票情况由高到低进行选择。目前我们不公布票数的具体情况，只公布排名。目前票数最高的是黄豆酱，恭喜！先打这道吧。办公室恋爱是甜蜜还是负担？将由你们对阵翠儿和怡涵。那么我们来看看第2名，我们恭喜翠儿。我们想要汇报这道题排第3。我们喜瑞这边，你们决定的是？我们没法决定。但是跟我们想的是一样的，我觉得会汇报这个题和会干活这个题放最后。接下来呢，我们将会给3组有30分钟的时间在备战间进行准备。30分钟之后，我们辩论场再见。天呐，你竟然让我太惊讶了，你知道吗？特别是跟席瑞那场，就相当顺。我们想一下队名吧，要下班了，别焦虑。可以。还是你那个绿。别焦虑。然后口号的话呀，就轻松一点，别焦虑，快下班好了。啊，好，可以吧？挺好的，听了我都很开心。我们还得换个队名啊，因为今天有男生了，咱们都角色就是老板今天听我的。哎，正好你是老板嘛，对不对？来，老板听我的。办公室恋爱是甜蜜还是负担？这个就是很吓人，因为我现在跟我女朋友2个人办公。因为我们对手是门枪老师嘛，门枪老师自己就是一个夫妻档。对，就第1个问题就问他，就是你本身公司你会选择背景比较相似的人。对对对，如果恋爱同频的话，就帮你减轻了去做选择的什么是合适的对象的成本。是的，选择还有选择。职场摸鱼，我觉得要定义一下摸鱼这个状态，它还不是那种完全的放松。就你得躲，这就是一种紧张的状态。对，我们要从到底这个是个什么样的问题入手，它本质是什么？比如说，它究竟是效率失血，还是我们管理的失血？对，我觉得我也可以分享一些我以前做 HR 的例子。哎，这个挺好的。汇报能力，我觉得你对你做的这个事情呢，真的理解，就真的要会干活，这个还是根本问题嘛。我觉得在实际的工作中，就是要拿到这个结果，肯定是那个3分钟能将这个 PPT 说的绘声绘色、非常打动人的那一刻，才是你获得成果的那一刻。那我们也要问一下 AI， 它到底是怎么看待干活的人？哦，所有的汇报都需要扎实的成果来支撑。我们讨论差不多了，希瑞，我们让同事们听我们的，老板也听我们的，走吧。30分钟的时间到了啊，不知道他们准备的如何了？让我们用掌声邀请3组辩手回到赛场。
哎呀，看大家准备的是很不错啊，脸上都露着这个充满信心的笑容啊。那首先呢，我们也是有请3组分别告诉我们一下你们的队名都叫什么呢？从我的右手边开始吧。一定要我们先说嘛，我们特别有气势，我怕说了。哦，我不想先露出来。对。OK。我们不需要气势，我们快乐就行。哦哟，已经有火药味了。那你们退赛吧。哎呦，开玩笑的。哎呦，好，开开心心的看别人辩论吧，真是的。所以你们的队名是？别焦虑，不要焦虑，开心就好。我们在这里呢，就叫老板听我的。哦，这气势有点大。那最后重磅的留给你们，你们的队名是逗你玩。好有气势，没比你们好到哪儿去。还在懵，有点失望了。你还没有问我们口号，还有口号。好，那2位口号是？别想跟我们斗。怎么样，震撼到你们了吗？你们有没有准备一个口号呢？有啊，我们别焦虑，快下班。我们的气势来自于在场所有想要下班的人的心声的气势。你看看。我可以加入他们组吗？我想下班。这个掌声发自内心的，我感觉。吉瑞组，你们的口号是？有老板在，都闭嘴。我觉得这个狠话都不用放了。哦，不是，我们还有狠。对，我们还有狠话。好的，那我们接下来听一听逗你玩的狠话，就是我们是不会手下留情的，所以请你们手下留情。你们给我小心点，我们很弱的。用最狠的语气说着最怂的话，不如不放是吧？好，知道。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开启团战的辩题了。办公室恋爱是甜蜜还是负担呢？有请翠儿和罗一涵以及黄豆酱和门枪在台上稍作准备。有请另外一组的辩手，我们先到休息区观战，谢谢你们。首先进入到别焦虑组合的立论环节，你们将有120秒钟的发言时间，计时开始。我只想说，2个成年人在办公室自然的相爱，这份甜蜜本身就不应该被贴上一个负担的标签。当我们的战友情升级成伴侣情的时候，浦东的团队还没开完的会，情侣间一个眼神就能搞定。而且我借一下刚才喜瑞老师那句话，找回职场主体性。就我们天天说不要成为职场的工具，那我想象不到啊，就是一段恋爱，这不是我们最能够重新夺回咱们这种被工作边缘化的生活领地的一个尝试吗？对不对？你想象一下，午休的时候，哎，我给你偷偷递过去一个酸奶，或者是加班到凌晨一看，哎呀，在楼下等着我的那朵小鲜花，这些温柔的抵抗是让我们身上的班味儿可以变成一个蜜糖。最后大家都喜欢看办公室恋爱的剧情，为啥？恨海晴天最爽，竞技性本身那种张力啊，那种诱惑啊，它是你没有办法抵抗的。如果我们每个人能把恋爱变成一个改变职场的小火苗，燃掉的最后是职场的一些落后的管理制度，还是深层的职场的权力啊结构的这种失衡，它都是一个多么充满挑战和甜蜜的一个智慧的力量。谢谢大家。接下来我们有请黄豆酱和门枪的逗你玩，开启你们的立论环节，计时开始。大家都是知道的，我是做 HR 的。通过我的观察，办公室恋爱谈起来非常累，真的会是负担。当有一对男女被发现在谈恋爱的时候，那些比较迂腐的老板就会想方设法去拆散他们，他就会给其中一个人穿小鞋，这个人就会不开心，不开心的时候就会影响到另一个人的情绪，然后他们就会吵架。办公室根本就不是偶像剧，而是一场大型的职场生存真人秀。对方辩友翠儿刚刚还在那边声嘶力竭的说职场不要交朋友，他现在跟我说职场要交男女朋友。不一样，不一样。
职场里面交真心朋友都得瞻前顾后，还想真心交个男女朋友，你是真心的吗？你不是，你不是。每个人上班的时候都是演自己职位上的那个人，都是有人设的。我上班的时候是雷厉风行的项目经理，有魄力、有魅力、有张力。下班回到家，我就立刻窝在沙发上抠脚刷视频摆烂，就主打一个反差。这都不是卖家秀和买家秀的区别，给你的感觉就是客服发错货了啊。最可怕的还是吵架，吵架主打一个即时性，但是上班的时候你不好吵呀。万一真的修成正果了，婚礼千万不要请我。我实在不想在自己休息的时候，婚礼上我还要很假惺惺的表演感动，说我又相信爱情了。谢谢。所以办公室恋爱就是让你用1份工资打2份工的神奇操作。第1份工是你的本职工作，第2份工是24小时待命的职业演员。在同事面前要演不熟，在老板面前要演无私。它还是效率黑洞，让你公私混摊，两头不讨好。你的大脑需要在恋人和同事2个模式间疯狂切换，这不死机才怪。办公室恋爱根本不是甜蜜，是负担。谢谢两组的精彩立论环节，接下来呢又到了紧张刺激的开杠环节了。两组各有90秒钟的发言时间，先开先杠后解，由翠儿和怡涵的别焦虑先杠，门枪和黄豆酱的逗你玩后杠。开杠环节计时开始。哎，我好心疼小程不凡老师啊！小程不凡老师现在应该是最烦的人吧？因为门枪老师就是夫妻档了，这负担是怎么承担的呀？你来回，我来回。你说的夫妻档，这个是规则的制定者，但我们今天代表的是打工人，我们是规则的执行者。你能把这2者混为一谈吗？你这完全跑题了呀！甜蜜和负担，我问你，它是一个主观判断还是一个客观的判断？哎，我不管你是主观还是客观，那请问你是要在工作时间恋爱，还是要在恋爱时间工作？为什么要把工作和恋爱分开？你还是回答我那个问题：甜蜜是一个主观的判断还是一个客观的判断？你有听过客观的甜蜜吗？而负担当然可以是客观的，但客观的负担为什么不能是我们主观的甜蜜呢？我觉得你不要在这里给我搞甜蜜还是负担，这个都是定义，大家都有客观和主观的想法。我就问你，你上过班吗？上过班。我很想问你，刚刚说你的职场唯一的同事是你另一半的时候，你难道是觉得不够甜蜜吗？我没有觉得不够甜蜜，但是我觉得确实是负担。负担。你们太狠了！天哪，大家听到了吗？你们太狠了！啊！来回答我，回答我，你上过班吗？你跟同事谈过恋爱吗？这个我们没有谈过恋爱，跟我们的辩题有什么关系呢？哎，现在你们只强调这个甜甜的恋爱，那我问你，如果分手之后，你们是上演《前任攻略》还是上演《甄嬛传》呢？哼，如果你连自己的情绪都处理不好，那是你专业能力问题，跟谈不谈恋爱没有关系的呀。那我来问你啊，就是我们每个人都不是圣人，对不对？你要在办公室谈恋爱的话，你真的可以把个人利益和你的感情完全分开吗？不要考验人性，因为人性从来经不起考验。所以对方就是认为在职场当中我就是一个效率至上的理性工具呗。我告诉你，我不是。如果我爱的人恰好是我的同事，这恋爱当然谈。我觉得啊，不是说谈恋爱就会影响效率，我没有那么在乎效率，就是说我谈恋爱，我工作时候还能做很多别的事儿，点点奶茶呀，点点外卖啊。点奶茶和外卖给2个人点，不香吗？不香呀，很费钱的呀。所以你一直在强调，就是你的职场的伙伴，就是给你造成了非常大的负担，你连点奶茶2杯，你都觉得很大负担，是吗？朋友们，请不要再人身攻击了，这个我觉得有点受不了了。你们太卑鄙了。OK， 那换我来问你吧。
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分手了之后，你们是低头不见抬头见在公司，还是你把他熬走了？那我也想问你啊，你跟同事处成朋友关系，你也可能低头见抬头不见，你们吵架一样会破裂的呀。所以这个最终还是你专业能力跟你的职业素养的问题。我们不否定有甜甜的恋爱，但我们反对的是因为这个恋爱所导致的一些特权，这样对其他同事公平吗？这是一种结果。那我想问一下，甜蜜和负担，他们两个是对立的吗？这个问题跟我们辩题有啥关系啊？因为如果我感受到了在职场当中的这种挑战、这种负担，我刚才说了，竞技性本身就是我甜蜜的一个来源，我就是喜欢有挑战的恋爱。哎，那竞技性你提到的是在一些电视剧里出现的情形，但是我们也知道，这狗血短剧跟生活完全是两个不一样的概念。哇，你这样说的就是电影跟电视剧拍的这些都不是来源于真实生活吗？你们这么喜欢竞技性，就不要谈恋爱了，暧昧才最竞技啊！最后我的时间到了，我要再说一句，小陈对不起。谢谢两组带来的精彩开杠环节。好的，那接下来呢，两组我们将要进入到你们的结辩环节，两组各有30秒钟的发言时间，逗你玩儿，先行结辩，计时开始。这场辩论，我们真的不是该不该爱，而是在哪里爱。我们反对的也不是爱情本身，而是爱情在不对的场景下所带来的成本和风险。对方辩友说的所有甜蜜啊，都是可以在职场之外获得的，而它带来的负担却能精准地命中你的职业七寸。成熟是我能承担办公室恋爱带来的所有后果吗？不，朋友们，真正的成熟是懂得在不同的场合扮演好恰当的角色。上班的时候就去做一个职场人，下班后再去做一个满分恋人，这是一种能力，更是一种智慧。爱情是火花，职场是战场，别在弹药库里玩烟花。哎，在职场，公司负责发工资，我们只负责发挥主观能动性，还有我们额外发恋爱的糖得加钱。接下来我们有请翠儿和怡涵的别焦虑组合进行你们的结辩环节，30秒钟计时开始。对方辩友问我在职场上扮演什么样的角色，我告诉大家，在职场中，在生活中，在任何的地方，我都只扮演一个角色，就是我这个人。我爱上了一个人，我因为我的自由意志，我沉沦了，然后我历经层层阻碍，反而情比金坚，竞技感、性张力拉满。为什么对我来说不是一个甜蜜啊？爱欲情思是人性没有办法去压抑的一个自然流露。在成为模范员工之前，我罗一涵，我首先是一个会心动的人，哪怕我有负担，哪怕我有成本，但这是我的一个主观感受。我可以去重建这个职场，重建我的生活，把它生活和工作不要切分的那么明确，这是我的勇气，这个勇气就是最大的甜蜜。鼓励大家带薪谈恋爱，想爱就爱，谢谢。现场的31位同事，又到了你们选择的时刻了。支持正方将绿色方块投入到他们面前，更支持反方将蓝色方块投入到他们面前。好的，那接下来呢，让我们继续开启团战的下一道辩论。职场摸鱼是合理回血还是效率失血呢？是什么样的职场生态造成了我们永远血条亏空的状态？少王啊，再努力哟，升职加薪都会有的。你画饼越画越多，画饼不如吃饼，来块趣多多，超多香浓巧克力味道，碰撞香脆曲奇。超多豆，超美味！新年马上趣多多。汇报、会介绍、会总结，是把人卷入了更深的符号游戏。电视看爱奇艺就用奇异果 TV， 畅享高品质视听，解锁上百种追踪方式，收获成吨的快乐源泉。你的私人定制尽在爱奇艺综艺。
航2小时，何乐而不为？我工作完成了，我也走不了。为什么走不了？这才是真问题。要用摸鱼来隐藏自己需要休息的正当权利和呐喊。我摸鱼了5秒的时候，我感觉很快乐。冒犯到了各位就专业的辩论老师，我先道歉，但是结果也改不了。让我们来为大家揭晓本季的职场 Carry 王。